好，花莲市清洁队在这一次的无烟职场的竞赛当中，荣获了营造奖的殊荣。那么26号的上午，由市长魏家彦亲自来出席授奖。他表示，公所一直致力来打造健康安全的工作环境。那么这次获奖呢，也就是对全体同仁的肯定，也希望来激励大家继续朝着无烟健康的目标前进。花莲市清洁队从112年开始就与卫生所合作，推动烟害防治无烟职场。不仅规定室内和室外工作场所不得吸烟，也积极推动各项卫教健康检查、戒烟门诊与奖励计划。这是在全县13乡镇市无烟职场竞赛中成功脱颖而出，荣获营造奖的肯定。26号上午，由市长魏家彦亲自出席授奖。真的要谢谢县长跟局长哦，那还有我们很多的卫生局在推动哦，我想。最后我们也会在我们的职场上包括我们本所，那还有我们的包括清洁队、工程队、农管科等等，我都会跟他们要求尽量不要在职场上抽烟。那职场上抽烟会发生很大的问题，就是我们前两天也可以看到的，就是火灾的这个问题。因为我们接垃圾堆积的非常多，那很有可能会造成我们的一些垃圾场的一些焚烧，那个就很难去灭火了。所以真的我也希望说我们清洁队的所有同仁尽量不要在我们对上说，你要回去抽烟，那我还是希望也不要再抽烟了，如果能戒掉是最好的。花莲市清洁队全体职员164人，吸烟者比例就占了约有40%。市长魏家彦表示，公所一直致力打造健康安全的工作环境，推动无烟职场更是其中重要的一环。这次获奖是对全体同仁的肯定，也希望激励大家继续朝着无烟健康的目标迈进，并会邀请戒烟成功的队员们进行经验分享，来协助更多人落实计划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